必须说很特别，它在瓦里面有两种菜，它还有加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就是肉燥，很好吃哎，这真的是非常道地台湾的美食。Ohayou gozaimasu， 我们的大洞，对，我们今天出动大洞来带我们三位来逛一下所谓的台南水仙宫市场，这里是很多台南美食的小吃，他们都会来这里批商品。那我们已经到了，哎，如果一样，留在这里。我有一种被耍的感觉。体验比较远的不出，有脚的是羊。有，这个是一个古早的点心，代表台南的。这个其实很特别，现在呢几乎没有地方，没有在卖。哦，真的？这个水仙宫市场里面，宝来香饼铺。这个代表着。郑成功时代黄金富民的人，郑成功是明朝的一城，台南是郑成功的地盘，在清朝的时代也是有偷偷的拜明朝跟郑成功。然后呢，卓之珠是一个谐音，明朝皇帝的姓。为什么会是九？卓是救命的，救朱元璋啊。对，就是黄金富民。然后呢，十六只羊，羊是太阳的羊，对，太阳也是明朝的一种象征。还有十六，就是明朝的皇帝，总共有十六位。好，我来吃一个，这个红色的点是太阳的意思。我觉得它很扎实，很密。我本来以为它会是松松的，那一吃它是整个紧实到不行。而且我觉得它的那个甜度啊，比我想象的刚好。我本来以为会死甜，很好吃哎，这真的是非常道地台湾的美食。因为你在各个国家吃不到这种东西，除了台湾，我建议很多来台南旅游的人一定要来看传统市场，这样才是真正的接地气，好不好？这一条是国华街，是水仙宫美食的地标。这个地方两年前在日本的建筑杂志，有的封面，有拍过这里。对对对，那个呢引起很多的争论，争论，争论。很多台湾人觉得这个照片不好看，很多照白，很多摩托车，它这很代表台湾。会有些人觉得这个是代表台湾，对啊，有些人觉得这个不好看。我们来到就是这一家十斤酒，哇塞！餐点已经到了，我们总共点了四个蚵仔煎，然后跟一个香菇饭汤、鱼丸汤。三位必须说很特别，因为一般蚵仔煎就是只有加一份青菜吧。它在蚵仔煎里面有两种菜，它这里面它有豆芽菜跟小白菜，它还有加一个很特别的东西，看你们等一下有没有人吃得出来。为什么我带你们吃到类似肉燥饭？聪明，就是肉燥。来给你们看一下，它这个蚵仔煎里面是有加肉燥。这边，很特别、欸。真的，真的有肉燥哎。你在哪里吃到蚵仔煎有加肉燥啊？好，那你们吃这个，我来吃这个香菇饭汤，它有这个猪肉跟香菇，还有虾子，还有笋子。那个汤让我觉得非常的食指大动。香菇会爆汤哎，因为香菇它直接吸满汤汁了，所以我一咬它会爆开。怎么好像在拍中华一番啊？很赞啊！很赞哈、哦，好好好，超好吃的。它几乎整碗就是香菇的味道。你先看它的样子，很清，你会觉得看起来很清淡，但是它的味道是非常浓郁。它除了香菇很浓以外，它还有虾子的清甜，而且我觉得这一碗汤啊，它非常适合当早餐，因为它不会让你觉得很口味很重或是怎么样，它会让你觉得我一整天有了一个美好的开始。的确，因为通常口味很重的会让人觉得就是一整天很昏沉，对，但它当早餐你就会觉得充满活力。这个东西只有在台南吃得到。我们来到的就是这家水仙宫青草店，它是专卖青草茶的店家。青草茶就是用好几种药草熬煮出来的茶，苦茶跟青草茶。这个茶真的很苦。真的假的？我们挑战一杯好了。Oh my god！ 给你们先看一下色泽的差异，青草茶比较黑，苦茶颜色比较淡一点点。很清爽。很清爽。苦茶。哇，好苦哦。不过。良药苦口，多喝一点。我这辈子真的还没有喝过苦茶。这就是第一次处女秀。
它是一种中药，我感冒我的时候喝过的。黄连吧，很像黄连。对，苦甘的药草，跟我们讲是黄连吗？不是黄连，青草茶。瞬间到天堂。对，这是甘霖。但我告诉你，真的是因为你现在喝了苦茶，因为青草茶本身也就是苦苦的。不对，现在来到了神农街，就是一条完美的路，对不对？很多人会拍照片。现在是早上的10:02，来这个地方你就是要挑早上的时候来。对，大东老师跟我们说，如果太晚来的话，就会充满人。其实走这一条最主要就是要欣赏这边的古老的房子。对，一间都是商家卖卖的商店，一楼跟二楼，二楼当做仓库，一楼是店面，也有民宿，也有咖啡店。哦，现在这里面房子很贵哦，如果要买，然后你看1000万，对，2000万，因为是古董，对不对？是。这里除了商家还有庙，也有咖啡店。哇，哦，好美哦，好美哦，反差超级大。而且你们看这家店，我好喜欢这家店的感觉，文创市集，文创市集，古老哦。我们现在来到了神农街的底，这个是神农街的起源，对不对？叫药王庙，神农是一位医学的神明。是，然后这边除了这个庙以外，旁边还有宝物龙寺，对，特色。多久？今年？应该是300多年。300多年。这个药王庙啊，主要在以前是医生会来拜的。还有中药，还有中药行的商家卖药的会来这边拜的。对，因为以前医疗其实并不是这么盛行，然后再加上大家来庙拜了之后，可以顺便抓药，这个庙是这样的一个用途。然后沿街下来是一整条药街，对，大家拜完之后可以在这边买药，所以以前是这样的历史。现在变文青街，办很多艺文活动啊，然后一些小市集这样子，跟以前大相径庭，算是一个新旧融合的一个地方，很棒的。